小纵最原唱和陈妍希因合作电影已经是多年的好友。26号，小纵在网上晒出难得合照，开心发文写下跟老友短暂的相聚，下午茶 KTV 不喝酒也很嗨。两人四季同框引发网友关注，只是焦点居然都放在女神的脸上。陈妍希之前饰演小龙女士，曾被笑称是小龙包板，而这次在小纵的照片中，除了露出尖下巴，两边脸颊的肉肉似乎也不见了，也让网友惊呼女神怎么变瘦啦。还有人留言完全认不出来，不过还是有毒舌的网友评论，估计是修图了啦。哎，大家真的别这样严格，重点是两人根本就像少男少女啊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